上次说到有一位染金发的美女，她叫阿兰。今天是她第一天上班，但是她快要迟到了。本来她想要买早餐，但是红豆饼排太长啦，只好直接冲去上班。经过了1楼香水店、牛仔裤店、2楼的玩具店跟电视游乐器，这好像会显露年龄，很老。再踏上手扶梯进到3楼冰宫。最后来到4楼，他上班的地方——游艺场。这就是第10号台湾街景百货公司。今天国王要来说一个关于修理作品的故事。从前，我要一层一层的来修，所以先把每一层楼分开。我现在要测试夹子的松紧度。建筑合上去的结构是用夹子零件跟把零件，像这样子扣上去。这3个都是转轴零件，左边2个是由把跟夹子结合，之前讲过的。第3个是可以调整角度的零件，它是可以固定角度的，不像夹子可以自由移动。它们拔开来的松紧度都不一样，所以很适合拿来做卡榫。而且也可以调换零件，这个组合是最松的。当时做完的时候，它的松紧度是刚刚好的，就可以这样轻松的把它掰开。但是它现在就变得很紧，不知道为什么。为了让结构坚固，除了刚刚换掉的夹子零件之外呢，上面也有夹子，上下都各有一对。但盖起来的时候会有个问题是，它盖得不够紧密，上面还有一点缝。考虑了一下，我还是把它换掉好了。2楼放上来之后啊，它一样拉不是很，怎么那么顺？再一次，2楼放上来啊，它不是很顺，变很顺好，不用修了耶。2楼放上来之后啊，它一样没有很顺。就是下面已经打开，可是上面却没有马上一起打开，所以我一样先把上面这个换掉好了。拆完上面的结构啊，变得很顺畅。这个流畅度，修完之后要来测试了，我有点紧张。哒啦！其实蛮顺的，再试一次。
哒啦，好像很 OK。我现在内心有点兴奋，因为我把困扰了我好几年的问题已经修好了。不知道刚才整修的过程中，各位村民有没有发现，其实百货公司的墙面是2层厚的，最里面其实是横着由下往上拼上去，就像一般我们盖房子一样。但外面呢，这一条一条的其实是用乐高。录影到一半，外面下大暴雨。外面这个直条的造型啊，是用乐高横着、垂直的叠。它现在一直打雷，所以这个墙面非常复杂，是里面是一般的堆法，外面又是这种垂直的堆法，所以它要有一个卡榫让它转过来，听起来很烧脑。简单来说，墙壁是由下往上叠，像这样。外面垂直的地方是准备基本砖，凸点朝2侧。为什么要朝2侧？因为它要分别拼上平板。拼法大概就是这样，但是它会晃动嘛，所以中间我就用窗户去固定它，让它不会左右跑。所以这栋百货公司的墙壁啊，事实上有很多地方是没有真的用乐高的凸点去拼的，反而是像卡榫一样单纯卡上去。像这边就很明显，但又不至于会解体。而且墙壁上啊，还有一堆招牌要固定。当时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在呈现台湾乱乱的招牌。说到招牌，因为这栋的招牌数量实在太多，如果每个都拼的一样，我觉得太重复了。这里真的是挤尽脑汁哦，然后做出各种不一样的招牌。我觉得作品就是要用很多不同的零件组装，才有乐高的精神。这栋的后面还有一整排的凹洞，里面都是转轴零件。那为什么转轴零件要凹进去呢？不直接在最外面？因为当初台湾街景在设计的时候，就是要拼很多洞，所以他们全部都要并排在一起。所以如果墙面上有突出的东西，就变成建筑物没办法并在一起了。另一边也有2个大洞，它是手扶梯的转轴，那也是设计成平的，没有任何突出的地方，因为要跟其他的建筑物并在一起。但是它有一个把手可以打开。打开之后呢，它就可以转动，里面的手扶梯就会跟着转。这个结构不是乐高出了什么手扶梯的零件，它是战车履带的零件，所以它是轮子的概念。阿兰就可以顺利的到4楼上班。最后我们回到街景，也就是这个系列的主题。外面可以看到计程车，上次有讲是一个阿伯开的。为了配合这栋建筑的年代啊，连车款都设计的比较复古。雨刷还是用排挡杆零件制作的。另一个就是我小时候去西门町的印象，就路边会有很多卖吃的。那我真的用了很多手边的乐高零件来测试组装这些摊贩。最后发现红豆饼是拼出来，大家比较可以看得懂在拼什么的。餐车上面就可以看到褪色的红豆饼3个字，还有正在制作的红豆饼跟台湾花袋，也就是塑胶袋了。这些就是台湾街景第10号百货公司。哦，说好多话。好了，阿兰要上班，那我要下班了，拜。从此过着幸福快乐的日子。